朋友们，今天是2025年11月21日，现在是华尔街盘前时间，欢迎您来到加密财讯。我们来回顾一下本周的金融市场，特别是加密市场。哇，这周可真是风云突变啊！一场剧烈的抛售潮席卷全球，尤其是加密市场，可以说是一片哀鸿遍野。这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今天咱们就来好好聊聊。好的，今天我们主要看这么几件事儿。首先呢，咱们先从宏观视角看看全球市场这周是个什么情况，然后我们会深挖一下这次暴跌的背后真正的导火索到底是什么。接着当然要聚焦到咱们最关心的加密市场，看看具体的数字有多惨烈。有意思的是，我们还会对比一下散户和机构在这场风暴里他们的反应，可以说是天差地别。最后也是最重要的，咱们一起往前看，展望下周有哪一下关键的事情需要我们特别留意。好，那咱们就先从第一部分开始。本周的全球市场啊，用一个词来形容，真的就是一片红。你看这整个星期啊，市场的主旋律就一个字儿，卖。不管你是看股票还是看大宗商品，你能想到的所有风险资产几乎都在被抛售，大家的情绪啊可以说是瞬间就降到了冰点。而且啊，你得知道，这场抛售可不是局部性的，它是全球性的。你看亚洲市场可以说是首当其冲，韩国的 KOSP 指数直接就重挫了将近 3.8 个点，还有日本的日经指数和咱们的沪深300跌幅也都在 2.4% 以上。这就很清楚了，这股恐慌情绪啊，就是从美股那边开始，然后像病毒一样迅速传遍了全世界。所以问题就来了，对吧？好端端的市场怎么说崩就崩了呢？别急，咱们这就进入第二部分，一起来拆解一下这次暴跌背后到底有哪几个黑手在推动。其实啊，这事儿不是单一原因造成的，而是3个因素叠加在一起的结果。首先就是美联储，一份谁都没想到那么强劲的劳动力报告，一下子就把市场的降息预期给浇灭了。其次呢，是企业财报，你敢信吗？就连英伟达这种巨头，业绩超了预期，照样挡不住资金往外跑。最后，美元还来凑热闹，一路走强，把黄金、原油这些资产都给压下去了。你看，这3股力量一凑，可不就形成了一场完美风暴吗？要说这次市场情绪逆转的核心，那必须是这个数字了，35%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大家之前还都挺乐观的，觉得美联储马上就要降息了。结果现在呢，根据 CME 的美联储观察工具，12月份降息的概率唰的一下就掉到了只有 35%。你想想这个落差有多大，简直就是直接把市场的信心给抽干了。好，那聊完了宏观环境，咱们再来看看大家最关心的加密市场。在这么糟糕的大环境下，它能独善其身吗？答案是毫不意外，它也跟着传统股市来了一场非常剧烈的回收。咱们直接看数据吧，这个最直观。你看，比特币啊，这一周下来，累计跌幅超过了 15%， 价格从9万美元上方直接就掉到了8万4千美元附近。以太坊呢更惨，跌了超过 18%， 连3000美元这个重要的心理关口都给跌破了。至于其他的像索拉纳这些，跌幅就更大了，普遍都超过了20%。这么剧烈的价格波动，对玩杠杆的朋友们来说，简直就是毁灭性的打击。你看看这个数字 10.15 亿美元，这只是24小时内全网的合约爆仓总金额。这数字背后是什么？是超过18万名交易者，他们的仓位被无情的强制平掉了。太可怕了。资金流出的情况也同样不乐观。就拿美国的现货比特币 ETF 来说，短短1个月净流出就高达 25.7 亿美元，这可是他们上市以来最大规模的一次资金外流啊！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不管是大机构还是小散户，大家现在都在拼命往外跑。但是啊，就在这一片恐慌之中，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现象出现了。你发现没有？市场好像分裂成了2个完全不同的世界。一边呢是散户在极度恐慌的抛售，而另一边，咱们却看到有些大机构在悄悄地逢低吸纳筹码。我觉得 OneNeck 的分析师安娜乌有句话总结的就特别到位。他说啊，以比特币为情绪指标，其所显示的是熊市级别的恐慌。换句话说，
就是现在市场上的悲观情绪已经和熊市最底部的时候差不多了。这张图就把市场的这种两面性展现得淋漓尽致。你看左边，散户这边情绪是极度恐惧，之前赚钱的长期持有者都在赶紧卖出获利了结，玩杠杆的呢更是被大规模清算。但是你再看右边，机构的动作，完全是反着来的。MicroStrategy 又增持了8000多枚比特币，萨尔瓦多政府也加仓了1000多枚，这不就是典型的利用别人的恐慌给自己捡便宜筹码吗？好吧，经历了这么动荡的一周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的目光应该往哪儿看？咱们就进入最后一部分，一起来看看下周有哪些事儿是需要我们重点关注的。大家注意了啊，下周有几个关键的时间点可得盯紧了。首先是11月24号周一，中国央行要在香港发行央票，这事儿可能会影响到离岸人民币的流动性。然后是26号周三，要特别关注美国那边会不会发布新的就业数据，这可是直接关系到美联储降息预期的，很可能再次引发市场大波动。最后27号是美国的感恩节假期，市场流动性一般都会下降，这个时候啊，反而要特别小心，谨防出现一些意想不到的行情。当然了，除了这几件大事啊，还有一些其他的动向也得留意。比如说，各国央行官员的公开讲话、全球的 PMI、通胀数据等等，这些都可能影响大局。而在咱们加密圈内部，监管政策的任何风吹草动，不管是来自美国的 SEC 还是欧洲的 MiCA， 都可能成为引爆市场的下一个关键。所以啊，聊了这么多，最后我们每个人心里可能都有一个大大的问号，这次暴跌它到底是什么？是牛市回调中一个难得的上车机会，一个真正的底部信号，还是说这根本就是一个陷阱，后面还有更深的坑在等着我们？这个问题真的值得我们每个人好好想一想。好了，本周的加密财讯就播报到这里。了解每周财讯，欢迎您关注加密财讯，开启小铃铛，并欢迎点赞、转发。我们下周再见。